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初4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事态？头先就来报您知。因贿赂网军的案件，国民党爱民进党讲清楚。韩国瑜也讲，伊甲赖清德、郭文德是网络红霸凌三兄弟。儿童福利联盟伫内湖开3.7亿元办公室，刷面就要求讲关乎伊的钱要讨回来。有风声讲专门吸收国安局、军政局退休人员的网络平台，大苏联率伫中国成立公司。最近因为贿赂网络言论的风波，国民党要求民进党爱讲清楚。赖清德也讲等待司法调查，杜英泰也讲是个人的行为，甲党无关系。另外，昨日代表谢长廷本地在下晡有一场媒体茶会，外界拢认为讲伊的说明因贿赂案件煞来临时取消。早起，民进党副总统候选人赖清德出席全国律师后援会成立大会，现场有正百律师来挺蔡赖甲。过去赖清德一向主张家己是务实台独工作者，毋过早起竞选现场，赖清德嘛大声话讲保护台湾主权，而且佫有举国旗。拿国旗，这本来就正常的事情，并不特别意外，因为自己的国家自己维护嘛。大选开始到达时间，对卡神有贿赂涉及网军风波向起诉，代志继续伫拖，变做拿力的重点。媒体问讲有贿赂，捌甲谢中定等等真侪民进党人士来做伙翕相，赖清德跟他讲等待司法调查。他们本来就是朋友嘛，所以杨惠如的事件要待司法厘清之后，才有办法水落石出。若是去互问到讲，民进党初选的时阵攻击伊的网军，敢是甲这个案件有关系？赖清德嘛讲爱去查证。下晡，民进党党主席杜英泰伫咧中华出席民进党行动中常会，批评国民党杀反毒案去互判刑的立委候选人，嘛有回应网军事件。卡神他还是党员，他的个人的行为跟党部是无关的。早起立法院邀请内政部等等的单位报告境外势力影响台湾选举的状况。那也立委黄昭顺即出的时阵，佮甲报告书立调，指控立言的受气网军。前行政院长赖清德在初选的时候，他都讲，能不能够请蔡英文总统的网军对他停止攻击？就这个案子来讲的话，北检跟选举是无关，北检是针对苏启成市长这个部分的哈。另外，下晡嘛有真侪国民党市议员亲身飞去日本，徛伫台北驻日代表处的外口，爱谢中定出来面对落台负责。我们希望他出来面对，请之负责。谢中定原本定伫咧下晡的媒体茶会，外界原本预计会对外说明因贿赂案件嘛临时取消。到即马为止，谢中定敢若伫人面册铺文，因贿赂的代志我拢爱负责，佮拍一个问号，到今拢无出面说明。记者综合报道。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伊下晡也讲，总统蔡英文有义务向人民讲清楚因贿赂的案件。韩国瑜佫讲，伊甲赖清德、郭文德是网络红霸凌的三兄弟。也一个大展时，真如总部三夜班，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下晡到嘉义关怀基站登照，亲身资料里分予大家，顺势讲伊的登照新政策，增加健保给付、建立医疗无过劳。对最近因贿赂操作网军的事件闹甲真大，韩国瑜自认嘛是网军操作之下受害者，佮讲伊甲赖清德、郭文德是受害三兄弟。网军借着网络上的操作，事实上扮演的角色是上帝的角色。他在网络上要谁红谁就红，要谁黑谁就黑。今年开始，你可以看得很清楚，第一个被害的是赖清德，在网络上被霸凌到受不了，直接要求蔡英文总统停止网军对他的攻击。第二位就是台北市长柯文哲柯 P， 第三位就是韩国瑜，我们是网络被霸三兄弟。韩国瑜认为网军伤害民主价值，伊呼吁蔡总统爱明确讲个清楚，是网军的钱对底来，目的是啥物？做执政党的总统，嘛有责任甲义务向全台湾人说明。韩国瑜的副手张善政佮指出，助理代表谢中定伫面册发文讲，因贿赂的代志拢爱伊负责嘛。这话是无及格表现，认为谢中定无回答到真正问题。科技如果没有人文素养，会惹祸的啊，所以我们对他不放心，不敢找他。拿来做打击你国内政敌的这个工具，甚至是抹黑的工具啊，散播假消息的工具，这个就走火入魔。张善政佮讲一间有贿赂，捌接受过韩国瑜电影，但是因为伊甲民进党尤其是谢中定的关系真好，毋过方便毋好，互伊毋敢甲伊合作。佮强调讲会向科技无人文素养会了代志。记者综合报道。
砍车操作万路言论的卡神杨惠如，获台北地检署起诉。民进党表示这是杨惠如的个人行为，不过台北市长郭文德却无认同，各讲话口舌。另外，亲民党总统参选人宋楚瑜认为讲，这不是谁要负责的问题，是政治开始变坏啊。去看新北市莺歌南进部落，亲民党总统候选人宋楚瑜看到原住民生活的环境，4年过去啊，犹原无改变。伊忍袂掉伊的情绪伫后天，讲是家己拍拼无够。伊问哪里的执政者良心伫倒位？我觉得宋楚瑜努力不够，对不起我们原住民啊！宋楚瑜加油！国民党，你的良心在哪里？民进党，你的良心在哪里？为了保障原住民的政治参与权，宋楚瑜要推动原住民无再一投票。但是伊强调，唔是来选举造势，是来看要安怎解决问题。宋楚瑜批评蔡英文向原住民会失礼，讲的拢是空话。全台湾有上百亿的基金无要运用，煞你无用来斗。对杨惠如操控网军一案，伊嘛伫骂。我们的负责的长官出来，感觉到有点任何内疚的意思。难怪我们的政治越来越向下沉沦。以前葛特曼的时候，我叫他们要交出这个战犯，他们说跟他们无关。我说吴强会的跟他们无关的。现在问到卡神也是跟他们无关的。民进党专门撤换杨惠如，台北市长郭文德话讲了淡薄仔酸，以及透早以党主席身份陪同台湾民众党不分区的女性被提名人做伙翕相，穿的衫拢是朴实乌白色调，表达超越哪里的诉求。但是甲亲民党是竞争也是合作，敢会互郭文德甲郭台铭的友情是兄弟爬山各自拍拼。郭文德认为重点是兄弟就好。应该这样讲，彼此都互相佩服对方啊，这样就好了。有善意，有那个。至于说10件事情，有5件事情大家想法一样，其他5件大家不太一样，至少没有严重冲突。郭文德甲郭台铭拢有同款的目标，就是2020要入立法院。民进党积极争取中央选民的认同，要做国会第3势力，马上每年的立委之战更加热烈。记者综合报道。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的母囝李嘉芬，因的家族去互时代力量立委黄国昌也刷石案出来，质疑因利用这款乌刷石赚钱。李嘉芬的小弟也是婚姻关议员李明德，在今仔透早出来反击，强调这顺的内容是讲一个影生一个囝。不过黄国昌伫透早阁提出一张2001年空翕图，质疑这就是互李家非法接应的国有地设置刷石场的证据。李嘉芬家族刷石案继续变作民进党攻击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的议题。婚林李家阁6天无出声以后，李嘉芬的小弟就是现任的婚林县议员李明德，早起出现伫议会。不满最近媒体报道，刁工甲伊的老爸李日贵打造做一个趁乌心钱的生理人，佮风声讲3个月趁6亿。记者会顶悬佮公开李日贵当年即顺的完整记录，批评真侪写无完全的恶意假新闻。阮老爸是合法的业者，所经营的事业合法的公司，赚的是合法的钱，绝对甲盗菜刷酒、做无本生意的，迄款的是完全无同。蔡英文总统现此时也阁有足侪假新闻，咧恶意、咧扭曲、打击阮老爸的人格。我要拜托再一次甲你恳托，要拜托你来斗相共，互这个假新闻隆重消失。毋过，针对外界对刷石案真侪疑问，李明德伫记者会顶悬无加做说明。时代力量立委黄国昌早起阁提出2001年婚林犀利的空翕图，指出内底有一大堆大坑，质疑韩国瑜甲李嘉芬这寡大坑是囤啥物物件倒转去，爱李家来回答。圈出来的这块地，大家可以很清楚的看得到，有砂石，有砂石的输送带，有砂石车。这个就是在搞砂石场。那更可怕的事情是，里面还有一个一个的大洞。这个照片代表什么意思？请不要再睁眼说瞎话。选择伫李明德买回刷石风波的第一时间，黄国昌甲李家可能用特权来乌刷的代志假条条。黄国昌甲韩国瑜的阵营最近一直咧互相呛声。黄国昌除了开真侪遍记者会指控以外，正阁去检察伊检举李家用特权为地趁钱。韩国瑜的竞选办公室是质疑黄国昌提不出证据，而且阁去北检告黄国昌想要互人无法度当选。记者综合报道。儿童福利联盟开3.7亿伫内湖科技园区买一间办公室，
所有民众讲要求爱甲因管好因的钱全部讨回来。儿童福利联盟伫透早也随召开记者会，强调讲因有6间办公室，拢分散伫台北各街头，希望会当扣做一间。买厝的钱是逐年涨出来，才拨一寡去做买厝基金。我军在温州站的内科上班大楼，车上向网友伫面色表讲，联合联盟开3亿7000万，每一层700多平的办公室，因为地段真好，引发争议。嘛，村民众要退关，联合联盟赶紧伫早起开记者会说明买厝动机。我们就是用我们的就是捐款，那捐款的话，其实我们还是撇除了指定捐款的专款专用，那每一年我们一定是提供服务为优先，所以我们并不是定期的去提拨，而是说每年结束以后，我们服务提供完了以后，我们看每一年的结余，再决定要提拨多少。联合联盟强调，已经成立28年，整体员工320个人，目前有6间办公室分散伫上北，当年租金是500-600万，租金压力加上空间不够，只希望整合伫同一个空间，方便联络。未来新的地址有35%会用伫个办公，其他空间会用伫个家庭会谈室、辅导团体室、儿童治疗室。那办公室伫内湖科学园区，联合联盟是解释，伫在文站的附近，家庭要到遮较方便。就是儿盟这几年算是都蛮稳定，我们可能会有7-8亿的收入这样子，然后我们的支出大概都是5亿多，就是5亿多都是用在服务，那剩下的就是所谓的结余就是2亿，那2亿左右就是我刚刚讲的，就像去年我们就会提拨1亿多吧，就是变成是逆境家庭的服务，我们就是一群那个愿意为孩子努力的公人这样子。面对这个声音，联合联盟执行长白丽芳在记者会后天，教部表示，联合联盟有依照规定，当年摕的准备金买业务所需要不动产。儿童福利联盟文教基金会第10届第5次董事会决议通过，其实际购置情形尚无动之基金。那联合联盟向这期买厝进前无先甲民众讲，联合联盟讲因无超过暗藏，财报拢公开伫网络，互民众检视。记者综合报道。儿童福利联盟洪亚讲开3.7亿伫内湖买厝做办公地点，引起外界质疑讲，社福团体是安怎运用民众管的钱呢？也有社福团体认为讲，会当有一个根据点，好好照顾需要帮助民众，绝对是较赢用洗厝的方式。不过，社工工会也认为讲，应该事先向捐款人说明有这款的用途，才袂出问题。伫咧邦桥的家扶中心，平常时拢是照顾患自闭症的囡仔，需要较大的活动空间。好在在20年前有民众捐出来，若无这么大的活动空间，大个月厝税要10多万，根本无法度负担。服务据点早期，有可能是用租的，有的时候甚至是用借用的。那一个环境的稳定，其实对我们的服务对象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尤其是像我们这样的学员，我们的孩子他需要很多的一些空间来做这个他们在这个疗愈上面的一个需求。若是斗相共家庭暴力妇女的现代妇女基金会，几十员工伫真细空间做工课。基金会讲，因为经费不够，10多年以来跟内当洗厝。虽然台北市政府有提供空间予非营利的组织，不过也是不够。这个方案是公家提供的，然后他方案的费用，但是场地也是他们提供的，那我们就人员进驻，那这个就最简单。社福团体想要有家己专门的空间是无简单。面对联合联盟买厝引起争议，玛利亚基金会执行长陈美玲是讲，过去10多年以来，真侪人对弱势族群有达标啊。结果真侪届因为安尼来搬厝，所以有一个安定的基点，无论是增加社工办公的效率，或者是照顾弱势族群，拢有加分。以服务而言，有自己固定的服务中心是很重要的，因为它可以稳定发展，而且让我们服务的家长也很快的可以认识我们。目前社福机构有家己的办公地点的，包括立馨基金会、玛利亚基金会、创世基金会、家扶基金会等等。有社工这个工会认同，社福团体爱有家己的所在，不过伫咧有买厝计划进前，有必要先对关节的人公布资讯甲说明。我们希望是说把资源更投入社区化，像是长照的戏剧点啊，这种预防的一些概念啊，或者是如果是儿盟的话，他们应该可以做更多的，像是在社区里面有一些儿少的据点啊。社工嘛建议，真侪社福团体已经开始社区化服务，但是甲经费运用伫咧建立较侪据点，嘛会当创造出更较健康的社会安全网。记者综合报道。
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伫高雄市党下管理驻地条例的落实条款，在顶个月11开始施行。本地有的弹头一中场需要申请核准，新设立的是袂当摆伫车路边。不过高雄市还阁有55台还未核准通过，在今仔日有上百名的大头家也去到议会抗议，讲市政府拢无甲因斗相共辅导。给我们一口饭吃。野关标语甲各自模型的野车名称，上百位来自高雄市区甲旗山林园等地野车的团员，到高雄市议会前大声发诉求，也批评市府无积极辅导，就爱所有还未登记核准的团员市场继续营业。这个落日条款啊，在我们最近才知道，我们才知道是在7年前已经设立了。一直野车也好，也是咱凤山的打狗野车也好。凭良心讲，拢袂使甲阮做打合，你最基本的爱阮生存的一口气。高雄市摊贩管理驻地条例落实条款，伫今年的11月11生效了后，设置伫道路上的高雄一条夜市，因为未附申请核准，被警方主动营业。因为屏东无定驻地条例，台南对无合法申请的是采取辅导做法，所以全高雄目前55处无合法摊贩集中处，心里难免不平，希望寻求解脱。其实咱所有这夜市摊商，若有成立驻地组织的吼，要合法化的，经发局拢有在辅导吼。经发局表示，条例生效了后，市府爱依法行政。因过摊贩若假自互相处和谐，无被检举，相关单位应该被强烈处理。议会也强调，已经提案，会搁延后落实期限。我们看还有那么多场都没有通过，那我们再确定就提案说再给他们半年的机会让那些相关的资料赶快送进去申请，让他们可以就地的合法。7年前通过的高雄市摊贩管理驻地条例，原定3年落实，后来搁延后4年。议员表示，这摆搁延半年，将是真正最后期限，希望有心经营的摊贩把时间提出申请。记者综合报道。台中的正丰农产捌得到有机产品的认证，伫2016年，互检警甲卫生局查到讲，因甲过期的物件改日期，搁摕去大卖场继续卖，也若过期生烫的物件用杀虫剂处理过，搁再卖出去。台中地方法院审理了后，认定饲料业者甲伊的物件实在是真恶质，甲因2个人判6年甲3年的有期徒刑。卫生单位甲检验人员伫正丰食品仓库内底查到真侪过期五谷食品，有已经生菇、生糖，也佫用磷化氯来混，为2008年到2016年，将过期食品改标，以出货日起算1年是有效期限，也佫以有机食品的名义卖甲大润发、爱买全联顶卖场。台中地院一审以加重早起罪将廖英书、单贤辉、红宝分别判处6年甲3年有期徒刑。主要是没有办法确认它的来源是否有过期，所以一律改成没有过期的商品来贩卖给那个消费大众，会使得厂商跟消费者没有办法确认所购买产品的品质，然后导致消费市场混乱。正丰公司工厂伫大道区卖乌豆、红豆、黄豆、乌醋米、南北货等，用安尼手法8年来卖出超过587吨，得利5749万外。其他10名员工成绩缓刑，得到缓刑。医师指出，长时间食过期五谷杂粮有伤身体疑虑，磷化氯毒糖因为属于挥发气体，对人体危害相对较小。过期的一个五谷杂粮的一个食品吃了之后，会不会因为它比如说会有发霉一些问题，造成肠胃不适的一个状况？磷化铝这个部分，然后真的挥发性非常的强，一般的民众要接触到过量磷化铝这样的情况，基本上是微乎其微啦。台中地方法院指出，饲料业者乌白改标，无承认危害食安，所牵涉反刑负业务定在不实文书加重早期处裁，甲犯卖虚伪标记商品罪。另外改标的10名员工分别判处8个月到1年10个月徒刑。记者综合报道。偏湖的海蟹，当年伫咧吹东北季风的时阵，中国渔船拢会利用闪红色米海影来正做理由，入来到偏湖的海域掠鱼。在车里有警察甲渔民，阁发现讲中国渔船逃走入来，通报海巡署，却无看到海巡去甲因赶。海委会也表示讲，当时风影伤过大，空帆接有问题，毋是无爱去甲因赶。
初日下晡4点，受东极岛的国家公园警察进行海上监控，发现西极南方的海域有中国渔船来掠鱼。到暗时，拢总来14只，警察甲渔民通报海巡署，不过海巡却无出动。他们会利用天气非常不好的时候，我们海巡的船出去有困难的时候，他们就会比较肆无忌惮的侵入，甚至侵入到我们岸际那个1、2海里以内。因为几60年来，中国渔船常以闪风做理由到澎湖海域，用破坏真大拖网掠鱼。国家公园警察嘛讲，在这届天气变坏之前，已经先通知海巡单位注意，提早部署。不过海巡则放任中国渔船到初3早起家己离开。海洋委员会伫面社发文，强调迄当时风影超过10级，出海有风险，嘛出面澄清。风浪已经超过10级了，那他们已经执勤在海面上也驱离了10几艘这个大陆陆船嘛，那同时这个也就是我们有一条船就台南舰回来，我们苗栗舰再继续过去，所以这个中间可能有一点点小小的时间差。海洋委员会表示，除了风影大，伫初日下晡之前，海巡舰艇已经执勤5天。按那伫澎湖，海巡阁有2只大船，无法度随时防止中国渔船。但10年来打造141只船，就会当提升执勤能力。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听我来说分明。已经要半年的反送中示威，在今仔日，香港特首林郑月娥甲中联办主任王志民做伙出席国家宪法日座谈会。林郑月娥表示讲，一国两制伫国家治理体系内面有特殊的地位，香港市民要共同维护一国为本，尊重两制的差异。香港政府目前上界重要的工作就是止暴制乱，赶紧恢复社会稳定。香港国家宪法日座谈会4号举行，特首林郑月娥出席的时阵表示，中国宪法是基本法的立法依据甲效力来源，是香港的一国两制、港人治港甲高度自治的基本方针政策。今年6月以来，香港面对疫情所无冲击，特别行政区政府目前上重要工作都是止暴制乱，量早恢复社会秩序。一國兩制喺國家制度同埋治理體系中擁有特殊重要地位。香港市民係需要共同維護一國為本，尊重兩制嘅差異，亦都必須清楚了解一國係實行兩制嘅前提同埋基礎。也出席活動嘅中聯辦主任王志民喺會中講，要堅定維護憲法，香港地區無存在脫離憲法嘅法制，一旦憲法秩序受到迫害，社會要付出代價。堅定維護憲法和基本法是香港繁榮穩定、市民安居樂業的根本保障。一旦這個憲制秩序受到一小撮人的破壞，就會紛爭不止，亂象不斷。實際上，近6個月反送中抗議在區議會選舉了後，也是無平息。網民幾擺發起家己人就金上上街，未少地區攏有遍地開會行動。其中，長沙灣伫下晝1點開始遊行，大部分參與遊行的市民攏掛喙往大城化反修例口號。大批防暴警察在場戒備，雙方一度對立，不過並無爆發衝突。到伫早起7點左右，土瓜灣碼頭圍道甲譚公道附近，有數名亡命的便衣警察最後4名穿着學校服裝的中學生，為因身上超出噴擦、滾仔等物品，以公眾地方行為不檢、刑事毀害、藏攻擊性武器的罪名拘捕。今朝早上部署行動，希望能夠阻止呢一類嘅行動，呢類嘅事件再發生。都因為社會局勢無穩，繼續日前香港電台宣布暫停今年10大中文金曲頒獎，新城電台也取消金箔頒獎。上海電台4號也宣布明年1月7日舉行的叱咤集團旅行榜頒獎也取消，改用其他方式來頒發。記者綜合報道。美國聯邦眾議院伫初3通過允許人權政策法案，要求美國政府要制裁中國打壓允許人權的官員。中國外交部也表示強烈的反對，譴責美國干涉內政。美國聯邦眾議院初3用407票對1票通過維吾爾人權政策法案，要求美國政府制裁壓迫新疆人權的中國官員。Given that this year is the 30th anniversary of the Tiananmen Square massacre, maybe we should not be surprised by the cruelty and brutality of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But the size and scale of what is happening in Xinjiang is audaciously repressive, even by Chinese low standards. 史密斯指出，中國政府涉嫌拘留100萬的維吾爾人，
让因的囡仔离开原本的家庭，强制教育共产党的意识形态，放弃家己的语言文化甲宗教，而且佫传出讲伫咧集中营性侵、性苦毒，也是讲强制摕囡仔等等的事件，是纳粹大屠杀以来所毋捌看的。这项法案要求美国政府加强谴责，而且制裁相关官员，甚至是实施出口禁令等等。法案佫特别点名驻地区的党委书记陈全国。We are sending a message to Beijing. America is watching, and we will not stand silent. This legislation helps uncover the truth, requiring reports by the DNI, Director of National Intelligence, the State Department, the FBI, about the depths of the crisis and about China's campaign about journalists exposing the facts. 对这个代志，中国外交部嘛真紧地来回应。中方对此表示强烈愤慨，坚决反对。美方利用涉疆问题挑拨中国民族关系，破坏新疆繁荣稳定，遏制中国发展壮大的图谋是绝对不可能得逞的。这项法案佫需要经过参议院同意才会当通过，而且该交予总统川普签署了后才有效。毋过，进前香港人权甲民主法案才正式公告，中国又拒绝美国军舰来停靠香港犯罪。若是维吾尔人权政策法案嘛对咧通过，看起来两国的关系会佫较恶化，美中贸易谈判可能嘛去受到影响。记者综合报道。已经成立70档的北大西洋公约组织，目前正在英国召开旧峰会。不过，会员国之间的意见是愈差愈多，包括土耳其也伫中东问题甲国防采购，佫落摆甲欧美同盟国作对，甚至发生甲法国呛声的问题。另外，值得咱注意的是，英国拢伫咧讲安怎对抗罗西亚，不过这回却讲到中国可能会成做组织的威胁。1949年，美国、加拿大甲英法等西欧国家12个会员国发起成立北大西洋公约组织，以对抗前苏联领导的共产集团伫欧洲的扩张。经过苏联解体，甲俄罗斯联邦崛起来，特别是俄罗斯借着乌克兰危机兼并克里米亚半岛了后，东西方对立高升悬。不过，这摆北约高峰会却是第一摆将俄罗斯以外大国列为北约暗中的重大挑战。NATO has been focused on the Soviet Union and Russia, so it's something new that we now are also addressing the implications for our security by the rise of China. But we have to do that because China is now the second largest defense spender in the world. 过去因为地缘关系，北约的欧洲会员国并无较拉重视中国因素。不过，即马中国除了伫经贸甲科技对各国造成威胁，中国影响力为赤道的非洲甲北极无所不在，互欧洲国家无办法搁轻视这问题。只是欧洲外靠中国经济比美国较悬，无法度亲像川普政府使用强的手段甲北京来交手。除了中国因素，北约组织现阶段也存在愈来愈明显无共款的意见。唯一的伊斯兰会员国土耳其是上关键。When I look at Turkey, they now are fighting against those who fight with us, who fought with us, shoulder to shoulder against ISIS.And sometimes they work with ISIS forces. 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呛声马克宏，讲真正恼死的是马克宏，毋是别人。埃尔多安阁表示，卡索北约无照土耳其要求，将 SDF 明文列为恐怖组织。土耳其特别支持北约计划，协防波罗的海国家对抗俄罗斯。事实上，土耳其选择靠向俄罗斯对抗北约的代志，也不止这一件。How is it possible?To be a member of the alliance, to work with all of us, to buy our materials, to be integrated, and to buy the S-400 from Russians. 英国广播公司 BBC 分析指出，为这连续发展因看出卡苏明有效化解无共款的意见。对这成立70年的组织来讲，土耳其是敌人是朋友之间的界线，会成为重大的考验。记者综合报道。香港是全世界上届站日的祭典加迪麦节，初三伫尼泊尔举行。国际动保团体也表达愤怒甲失望，因为伫顶一届祭典有20万只的动物互活活斩头落来。虽然国际社会有甲因施压，主办单位也答应讲要改，却是无照片照镜。当看到信众将山羊、鸟鼠、鸡猪，甚至是粉鸟带伫加迪麦庙祭场，也阁有人伫边仔咧磨刀，煞来看到牙关刀啊向下骹一扑，
全球动保领导关怀等团体就知影，上无爱看到的大规模动物屠杀也是发生啊。पढाइले ठिक भएछ बलिको हिसाबमा गर्दाखेरि बलिलाई हामीले कसैलाई माग्न जान्छु न कसैलाई बोलाउन जान्छु为伫尼泊尔南方负责主办的家庭麦庙伫活动开始的前几天，都有真侪为印度甲尼泊尔来的信徒看到动物啦陆续来到灯台。印度边境是动物非法进口的大空棚，官员这段期间捌查扣无执照贸易商以及信徒的数十只牲口。这段期间有200名信徒对着数千只的动物啦斩首。主持甲英国广播公司 BBC 讲，将来都无协议，也是颁布屠杀禁令，对信徒无杀生限制，会当要求，也毋过袂当强迫。The Supreme Court of Nepal has already taken certain steps, and the government really needs to come into the play here. 2015年，国际人道协会甲尼泊尔动保团体捌表示，任务成功，屠杀动物啦已经被禁止，主要是因为顶一届2014年举办时，有大约20万只的牲口娃娃被扑头，动物死甲真凄惨，会老板这场，国际社会谴责。जति गरे पनि मान्दैन उल्टा भाकल पुडा गरेर ल्याउँछ भाकल गर्छ पुडा家庭卖庙这项杀生限制，听讲至少有250年的传统，每5年举办一摆。斩首动物啦是为了保护家庭卖女神欢喜。这阵开始，总是有真侪信徒爬到悬的所在看屠杀释放。也毋过这一摆也有很侪人选择伫女神的面前将粉鸟放生，以感谢女神赐予伊健康。记者综合报道。捌登记参选2020年总统的中国红色统一党主席黄英章，虽然联署无通过，不过率予检方查到讲，因用了契约会的方式，一个找一个用现金交换联署书。检察官也提起公诉，甲黄英章通缉，目前也等在家己啊。中常会公告2020总统、副总统被联署人结果无一组完成，其中有登记参选总统的中国红色统一党主席黄英章，被金门检方查出涉嫌透过找下线方式，以每张80块到200块的代价，为总统、副总统候选人联署书被起诉，也是总统、副总统选罢法实施以来第一件行贿案。中国红色统一党主席以现金收购总统、副总统候选人联署书案件，侦查终结，检察官今天起诉。检方指出，9月新闻报道，伫社群媒体有人以每张80块向有投票权的少年人买联署书，马上扩大订单，查出事实。不过，黄英章11月伫网络发布自翕的影片，认为是受到政府打压，指控总统蔡英文操作选举。调查局利用职权，在2020大选参选人联署的期间进行非法的迫害，这就是铁证如山，这就是证据。黄英章事后为罪逃走被通缉，不过专案事情变空，检方伫测试就中国红色统一党法律顾问兼副主席李金德等7人，用反总统、副总统选举罢免法87条第1项第2款的行贿罪提起公诉。记者综合报道。有风声讲，专门甲国安局、甲军情局退休首长找来涉入国安争执的网络平台大苏联，在今仔日宣布伫中国北京登记营业。包括前国民党主席连战等等的拿赢人士，拢受到邀请出席记者会。外界也质疑讲，敢有红色力量伫咧甲因支持呢？大苏联也发表声明讲，强调因毋是红色媒体，只是知识平台。不过，咱的陆委会也强调讲，会继续关注大苏联的发展情形。评价，谢谢。会不会担心来参加这种被外界觉得红媒的场合会被抹红？面对媒体问讲大苏联塞进中国的国安制度，连战无要回应。做会翕相了后，入去记者会会场，该做会，还有韩国国政顾问团的教育政策调解人5000基等等的拿亚人士，而且同一场出席的，还有真支持中国一带一路政策的中企联党署长、美军等等的中国人士。连战就台致辞的时阵，一直强调讲，两岸要加强互动的必要性。虽然当前因为中国大陆与美国的贸易战方兴未艾，导致两岸与东亚局势出现一些混沌和潜在的对抗，但是我们深信，仁者
无敌、和平、至上。网络北大大师连4月份上线，迄当阵连战甲连新闻白仔佮做伙出席致辞，了后佮去用白讲，北大招揽前国安局长杨国强，还佮有前军情局长张堪平，加入去团队内底，因去吸收国军精髓技术。若是大师连的总裁曾立平，莫用台湾幕媒董事长的身份对连战参加联席会。伊致辞时阵，除了宣布北大正式伫咧北京发展，嘛无袂记咧批评民进党政府的去中国化。然而，民进党政府会有计划地进行去中国化，甚至从课纲中抽离中华文化的精神，我们认为万万不可。两岸透过文化的交流，必然是最佳融合与永久和平的保证。针对去外界质疑，那就是黑色媒体，大师连发表声明否认，嘛强调讲，干那是知识平台，唔是媒体，甲一般台商共款，当然买当伫北京发展。这个事情我们密切在注意哈，那有进一步的会跟大家做说明。若是去互陆委会关心的这件代志，大师连强调讲，考虑到会伫中国市场发展，军方背景由国强等人早就已经退出团队。若是原本邀请来参加记者会，国民党不分区立委提名人吴思怀是无来到现场。记者综合报道。9项汽车的关键零组件进口关税调降，在今仔透早伫立法院审查，财委会初审通过交付党团协商，不过本会期特别结束啊，这案恐惊未通过。财政部长苏建荣也表示讲，行政院同意调降税，不过降税了后未计销甲员工的薪资也拢爱做一个调整。高大汽车零组件关税调降案早起伫立法院财政委员会审议，有业者呛讲，若是减税案无通过，会上街头抗议。对此，财政部长苏建荣表示，修法向降税方向行，不过强调，他们应该让消费者、员工拢会当享受。因为里面也希望说那个关税调降以后，那么它的售价。那获益者不能只是厂商就是受益，应该把这个售价或是员工的薪资做一个调整，让这个消费者跟员工也能够获益这样。根据经济部统计，国内汽车内销市场，今年差不多44万台。不过这几年来，小民众对假的车型真经转变，和国产车市占率逐年下降，已经为99年77%，降到去年54.7%。今年8月份市占率更是爆破5成，到45.3%。是咱国历史上头一摆看到国产车市占率比进口车低情形。那降不降关税，是不是会成为国产车存跟汇唯一的一个关键？这10年来，欧元跟日元都大幅的贬值，那所以就让他们的竞争力也增加了。那再来就是国际的这些车厂，它变化很快，所以它会不同的市场，它就会有新款会销售到那个地方去。那这个都是我们国产车的压力。毛立委认为，车商是不是用降税所赚的回归到劳动阶级，拢个唔知影。对此，王美花表示，目前厂商提出回归方案较多元，不一定是降价，各地甲车厂来参详。记者综合报道。古珠头一批频谱的竞标，伫12月初10要来开始咯，而且标金有可能会冲破500亿。日前，远传电信董事长池旭东也埋怨讲，标金伤过悬，已经是国际级的水准咯。但行政院阁有5G 专办计划，强调讲会用实用先行策略，申请的资格也无排除企业，包括着病院、地方政府，拢会当来免费申请。我伫回目镜一批画家毛笔字的世界，国强用 VR 技术发展出智慧导览。今年9月份，国强带头设置国内头一个室内5G 通信实验场域。行政院表示，未来亲像这款5G 实验场域会全面开放免费申请。如果明天院会通过的话，就明天开始就可以4.8、4.9就可以来申请实验。那通常一般从实验到真正要用通常要1-2年，110或者111，我们那个时候就开放申请执照。行政院特别开记者会说明强调，5G 专网开放频谱落地咧4800 MHz 到4900 MHz， 申请的资格无限制伫企业，对病院、学校、甲地方政府拢会当申请。强调实验阶段免钱，预计2-3年来开放执照申请，到时执照的费用会照5G 信号使用范围甲人口来计算。
不一定是企业使用而已，公用用途也可以，医院啊或等等的，或是一个小的乡镇，专网的部分不能免费。它是属于公用地方政府的话，那这个费用上我们可能就不 charge， 或是很低的费用，对，不会跟企业用来对等。不过电信业者烦恼，标金要介绍已经花到500亿遐尼悬，若是搁开放5G 专网，可能会影响到电信业者5G 的商机。行政院表示，5G 的商机主要是对直向整合应用。5G 专网的计划就是用试验场域，让各行各业参与开发新商机，嘛比较日本创新的模式，透过5G 的技术发展偏向，互安尼的商机更加大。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目前伫咧推测绿能，不过30年后，可能会累积1530万栋防倒台的太阳能板。台南大学绿能系也甲产业合作，开发100%会当回收的太阳能板，唔但成本增加，而且佫袂污染。提出跳落来太阳能板材料定型技术，台南大学师生经过2年的研发，近期发表以物理性100%回收太阳能板的方式，甲以往用烧的方式无同，互玻璃甲背板之间的加代层脱离，佮以研磨的方式分别回收，无用化学溶剂，也袂造成高污染，达到完全回收的目的。希望尽量保留所有的原物料的物力。所以我们把 EVA 这种未来可以做鞋底的材料也把它保留下来，所以我们号称就是做了一个那个完全回收的动作，让它真的不会使用过程或者是使用过后不会对环境造成任何的影响。台南大学团队表示，太阳能板内有超过70%拢是玻璃，原本利用价值并无悬。不过团队利用回收的玻璃做成有形玻璃建材，符合美国建筑标准，同时也会当结合太阳能板，未来会当放伫外墙也是路边，都会当用来发电，控制耐地效果拢无问题。那太阳能板呢？我们把它封装在潮化玻璃之后，变得可以发电。好，那甚至更进一步的，我们强化这个玻璃，让它可以变成人行道的铺面，它也可以进行发电。目前太阳能板回收仍然是全球共同的课题。台湾估计伫2050年将累计产生1530万吨的废弃旧太阳能板，所以回收非常的重要。为此，台南大学的团队也甲业界公司合作，预计2020年度会当正式的3年上线展开回收作业。记者综合报道。接下来，咱来关心到咱的少年囡仔。有基金会调查发现讲，少年囡仔使用网络时间是愈来愈长，逐日拢是6点钟以上，而且有超过3成，而且有一半的少年人无到10分钟就建要使用网络。专家也提醒讲，少年囡仔若是使用网络伤过久，就会害困眠变少，影响到健康，甚至无甲人互动会出现忧郁的情绪。智慧型手机加平板电脑愈来愈普遍，青少年就网络时间也愈来愈长。当时基金会上新调查发现，大台北地区各高中职学生逐天就网络总时数超过6点钟以上，占3成6，而且有1成青少年过无到10分钟就想要上网络。网络过度使用，恐然影响青少年身心健康。可能在那个孤独的感觉里头，他想要去解决这件事情，所以他又想到最方便的方式就是去上网。但是上网呢，是不是真的有解决到他的孤独的感觉？但又是一回事。调查发现，青少年上网络的目的，以看影片上多占7成6，第二是社群网站以及甲人互动开讲。不过，特别注意的是，长时间使用网络了后，有3成3的青少年感觉困的时间减少，因为生活无正常，甚至有将近一半认为有明显忧郁情绪，需要寻求专业协助。互相取暖的这群人，可能情绪也不是很稳。对，所以这时候我一起的取暖就会变成不小心互呛。这也是我们在青少年网络常看到。医师提醒，忧郁情绪甲调入网络有高度相关性，互回因果。提醒家长发现囡仔沉迷伫网络时阵，唔是只有监控上网络时间，爱开时间去了解背后原因。若是情况无法度改善时，建议马上寻求专业医疗协助。记者综合报道。青年消费族群是一直拢是每一个国家上高开钱的族群。不过，伫美国、日本、中国，煞有无同款的消费心态。亲像伫美国，虽然开钱真拍手，煞有学费贷款的负担；中国甲日本是开钱较欠，不过也较高尚。
苏花改安装在明年正月初5的全线通车，台北到花莲的客运也要施行啊。通联客运大声公布票价，台北南港到花莲只要320块，不过前一个月会用半票210来抢人客，甚至是比坐火车普悠玛更加俗200块以上。真侪民众去花莲，毋是赛车，就是坐火车。啊，毋过拄明年1月初5开始，苏花改通车了后，民众得当坐客运去花莲。客运会比较快，现在路线会比较好走啊。苏花改明年1月初5正式全线通车，未来台北往回花莲干那需要3点半钟。真侪客运业者已经规划票价，其中通联客运头先公布，台北南港到花莲票价是320块。另外2间客运公司票价还未确定，啊，毋过根据了解，台北客运初步规划南港到花莲票价是323块，首都客运初步规划邦桥到花莲票价350块。啊，若是通联搁伫咧开始营运的前一个月，收半票210块的优待票来抢人客。如果是从合理的票价来看的话呢，我相信了哈，如果能够客源逐渐养成之后呢，应该会逐渐的恢复到比较合理的票价。客运票价虽然比代替较俗，啊，毋过真侪民众也是甘愿选择坐火车，就惊讲搭车会去耽误着时间。我觉得快跟舒服比较重要，我还是选择火车。路上交通比较没办法控制嘛，那火车不会有什么红绿灯啊或者塞车的问题啊。你如果要什么上厕所那些都不方便啊。民众坐客运去花莲，敢若南港甲邦桥2个转运站，目前也搁伫咧规划当中，还未正式作业。预计明年1月初才会开始营运。啊，若是公路总局是表示，目前还未收到客运业者的票价申请案，等3间客运业者票价确定了后，才会对外正式公布。记者综合报道。屏东的春日乡因为人少路头远，也无车棚来到这搭，民众要出外有影是真无利便。县政府为着要改善这款的问题，推出公路总局的幸福巴士政策，组站时段去看病、囡仔去读册的交通，民众也讲有影是真方便，而且也真安全。早安啦！哇，今天心情好好呢。幸福巴士驶去部落接长辈去放了病院，互先生看。这是屏东县春日乡，因为人少，路途阁调远，地属公共交通资源真欠缺，民众出外是真无利便。加在县政府推出幸福巴士政策，毋那坐站时段去病院的路途毋免艰苦做寡，春日乡阁加做需求反映式的运输服务 DRTS 的典范。他说那个2只脚都不舒服，还有那个都没有力，脚都没有力哈。对。春日乡幸福巴士上特别的，就是有原住民族语的翻译，服务会当更较符合原住民庄头的需求，阁会当互长辈甲病院、民间团体的交流更较好势。县政府为了夜间幸福巴士使用的比例，毋那增加车帮，阁规划新路线，互原住民庄头的交通更较利便。不论是采用固定路线或者是预约的一个方式之后呢，那他的医院呢？那跟医院做合作，乡公所来跟医院做合作。那如果送到医院之后呢，那通常语言障碍可能是无法描述所谓的相关的可能的病理上的一个需求，所以就必须要有一个通译志工这个部分。幸福巴士毋那接时段去病院看病，嘛载囡仔落山去学校读册，互家长毋免四界走踪，囡仔嘛毋免风吹日晒。我们家长来讲，孩子都是一个非常安全还有非常便利的车子这样。到今年9月，屏东幸福巴士已经服务4万多人，甲去年比起来增加要3成。县政府会推广春日乡的经验，邀请各乡公所参加分享会议，做伙改善其他乡镇交通无利便的问题。记者综合报道。一般的社区关怀据点，拢是以4大人为主。不过，伫台中沙鹿的鹿寮老人关怀据点，除了有4大以外，也有身心障碍朋友，做为学习社区的课程，也伫学习的过程当中找到成就感。身心障碍者摕蜡笔，坐伫边仔的4大人，甲斗相共做伙创作。这是台中沙鹿区鹿寮老人关怀据点。拍破永尊，大家对关怀据点只有4大人伫行大的印象。即阵有慈善团体规划共用课程，让4大人引导身心障碍的朋友画图，互相学习。在引导这些同学的过程啊，这些长者他们都非常的有耐心，然后也都很有
那个意愿去做辅导，然后帮助他们去进入这个学习的状况。透过共用课，是大人和身心障碍的朋友互相熟悉，交朋友，也看到家己更较多的价值。跟他们一同学习，才知道说他们是天真的。他们是什么都不懂，你讲一句话，他就当成很快乐的感觉。那看到他们笑容会自然笑的时候，我就觉得，我好像感受到快乐了。主本伫咧社区关怀据点，互人当作是关怀对象的是大人。即阵伫咧身心障碍朋友的身上，重新找找到去互人需要的感觉，真做关怀别人的角色，也互社区加寡年有活力咧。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台南有一个鸡西店舞蹈剧场，为什么伊要号名叫做鸡西店？这款台湾接看到的草药啊咧？公司台语台青春咱的梦，拜三暗时10点，做伙来看因的青春美梦。若讲到民族舞，你会想到人溪是彩蛋，还是中国的春晚？台南有一个鸡西店舞蹈剧场，因的目标就是要创造属于台湾这块土地的台湾民族舞。我在创作内底是真想要介绍大家两种物件，就是第一种就是台湾文学，另外第二种物件就是台湾的历史甲台湾的文化。鸡西店的专长就是甲台湾文史结合伫民族舞台语剧的表演当中。不过要找出有台湾款的文化形态，所以从编剧陈慧文导演吴志云到英国读戏剧博士回来了后，开始实践。那回来之后，希望这一套训练可以帮助就是台湾的舞者或表演者，可以深入的去了解他们的身体，然后透过这样子的身体，可以发掘到台湾的文化。不过，要改变传统民族舞的创作方法，行出一片天地，也要度过济难关。刚开始的心做挫折诶，并不像编舞，我那阵很挫折，常常喊小妹，然后或者是甚至要哭，对啊，但是我也从这边呢一直成长。鸡西店的前身是1991年团长柯春香所成立的华夏青少年舞团，后来因为编剧和导演给一寡对台湾文化反省，2002年改名鸡西店舞蹈剧场，让这个有生命力的舞团继续在台湾民族舞的土壤当中生活。记者卢尚如、田凯文、田凯峰台南报道。明仔载受到东北季风加南风混合影响，中部以北加东北部天气是会较凉。伫咧台湾北部加东北部有的所在会落雨，甚至会落大阵雨的情形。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北部地区对15度到17度。中部地区对16度到19度，南部地区对16度到21度，南部地区对16度到22度。咱来看外岛地区，对12度到20度。还佫有未来3天的气象。新闻的最后，也带您来到印度看人的沙雕艺术。也感谢您收看今日的 AM 新闻，我是嘉豪，马上同一时间咱再会。